贝贝戴口罩。好，戴好口罩。进去。快去快去。有大概有一天，我还没好多1个月，他后头又变了有一天，70天了。哎，60天。你要给我去吗？小这个。阿丽都来了吗？把穿，按贴起穿。把你给换了出来，你肚皮更出来。要不宝宝这个手没下。几岁啊？8岁。上回快的掐的3个月好不的，还没好多1个月又变了一天。已经不允许我们做的了。基本上不允许，你变了个100个点点，还是这样的不允许。那有时间快点弄嘛。你下面样子。年年我找的你把门信息。好，大卫，你做的是真的。贝贝，贝贝，你看一下，又开了这么多药，又花了差不多200块钱了。那我不想吃。不想吃，你要病好吗？所以能不能晚上总是踢被子啊？一踢被子就开始咳嗽就开始喘。这个药是不是甜的？不甜还甜，好苦。苦。晚上不要踢被子的，听到没有啊？人又受苦，又要花钱，是不是？走。